新加坡面对的恐袭威胁是真实存在的。2011到2016年期间，政府共投入250亿元加强保安措施。政府会继续强化这方面的措施，确保国家和人民的安全。我们加强了内政团队的训练，让他们能更快速、更有效地应对突发状况。我们也在全岛安装了更多警方电眼，而电眼所收集到的录像已协助警方侦破了近2000起案件。政府也在加强视频分析能力，以更快速地发现安全威胁。翻新后的邻里警岗设有电子服务站，居民能更方便地向警方报案。政府也成立了多个新机构，以更有效地应对网络威胁，并加强同国际间的合作。但是，新加坡的安全不能单靠内政团队，您也可以为国家安全尽一份力。例如，您可以和保安机构合作，协助识别和应对社区内的潜在危险。鼓励亲友下载全国保家安民计划应用程序，并参加内政团队的社区活动。在未来日子里，我们将继续致力于保障新加坡和所有国人的安全。